好，观众朋友，欢迎回到现场。我们在这次呢，刚刚聊到了这个名医哦，卷入了这个私生子的官司。说到了这个部分哈，那么当然可能有一些这个做太太的呢，就会担心说先生在外面会不会外遇哦？这外遇甚至还留种，也就是说留下了一个私生子哦。那么日后呢，可能会面临到这个非婚生子出来争产这样子的一个问题。那么因此呢，就不断的就衍生出来了一些所谓的自保术，比方说，那么到底是不是可以先从契约的这个方式来自保？民法当中哈有所谓的这个特留份的规定，就是说不论怎么做都没有办法杜绝私生子哈领到部分的遗产的。我想针对这个法律的这个部分，也请教一下这个易宏。当然，这个你不管他，你这个私生子还是一般的儿子，他当然有他应继份嘛。嗯。啊，私生子只要最后确定是他的，嗯，他也有他的应继份。那就算没应继份，他也。也有特留份，那其实应继份跟特留份差在应继特留份是应继份的二分之一的样子，对对对，对，因为这个民法这个遗产哈怎么继承哈，我太久了，我念了说二三十年前的那个，现在怎么变动了我搞不清楚，嗯，但是总是有你一份嘛哈，对，那现在就是你现在太太是没有办法防止先生什么时候外面冒一个小孩说是他先生的，因为只要那个小孩冒出来要求验 DNA， 你先生又假如说验一验是的话，那就是他的小孩了嘛。嗯哼哼，那你自己生了三个小孩，除了外面如果先生后花学要冒出十个小孩来，不变成十四个小孩，一分财产就分，大家都分就没有多少了啊。对啊，那要怎么管先生呢？我看很难管的，这是看先生自己自立比较重要。嗯，你刚刚问的说要怎么样让，先生外面小孩不要冒出来，那就是先生自己不要风花雪月就不会冒出来嘛，这不是很简单的道理吗？那你要风花雪月，你就不晓得什么时候冒出来，啊。嗯，这有点困难。是吗？是真的是这样太困难。我这个刚刘大大提到那个法律哈，时代变了，法律没有变。所以出现漏洞的地方就在这里。以前为什么说让那个非婚生子女也有继承的权利，就是说那个有二奶啊三奶啊，然后大老婆很强悍啊，你们在外面狐狸精啊这些哦，外面的私生子什么的，那你可不可以分财产？如果不能分财产哦，会不会有这么多私生子？所以我说时代变了嘛，我们看到很多这个咪咖的那种女明星哦，一直想要嫁入豪门，为什么？为什么一直想跟豪门的这个什么少东啊谁啊什么的，我不是影射那个什么什么一百多亿那个啦，我说为什么一直要做这些事情，为什么就一生的小孩，嗯，而且以前的观念说男的才可以继承，那是以前古时候的观念，对，女的也可以继承啊，我管你生男生，只要我怀的是确定是这个豪门的种，嗯，那我就决定哦跟你长期奋斗二十年，为什么？嗯，人都会那个嘛，嗯，那我再好好照顾这个小孩嘛，嗯，这小孩大，然后爸爸或什么，当然有的钱是爷爷的啦，嗯，就是真的爷爷的。那他如果走了之后，那个财产就要开始分啦，啊。对，哦，我举实际的例子哈，嗯，因为我那时候跟许纯美啊，嗯，许纯美交手很多次，许纯美为什么那么多钱？因为他的已故的前夫哈，哦，很有钱啊，是，不是许纯美赚很多钱，是他的那个以前的老公一走，那钱一撒给谁？因为他的他们那个小朋友。我记得那时候最大的大女儿哈，哦，还在念台大，嗯，她一个大女儿是念台大的哦，嗯，所以那个钱那小朋友怎么管？因为都还没成年，所以钱谁管？都是许纯美管，嗯，那所以我现在为什么讲这个漏洞？就是说，因为大家都知道说小朋友可以将来可以分到继承，嗯，那就千方百计想说，所以刚为什么光请补充那么多很多名人的例子，或者就跳出来说哦，你做医生哎，啊，你做当属定位啊，我被改立功，我被改立偷鸡掉几公，这个是你的小孩，嗯，那主要的原因就在那个。遗产的这个继承嘛，嗯，那如果说我们今天把民法做个修正，说，哎，对婚生子女哈，嗯，公不公平？我们现在回到就是我们刚不是提到王永庆的例子嘛，对，那个他们估计哈，可以一个人哦，不是三姐弟嘛，一个人可以拿三十几亿，嗯，三十几亿要中几次大乐透，你知道吗？要连续中三十次大乐透，那说中了什么？所以我说他也显然有漏洞，嗯，显然对婚生子女，比如说我是大老婆的小孩，嗯，那我妈妈也在，然后我的兄弟姐妹也在，那现在突然跑出一个狐狸精带着小孩说他也要来分财产，那我们讲的抚养其实是相对，就十八岁以下，因为你生了你要抚养他，对，可是当你成年之后，你对你的父母要抚养，你不能讲说哎，因为你有好几百亿，所以我就不用抚养你了，也没有这种事情啊，嗯，可是到最后人家走了之后，你说。我被问及，嗯，我觉得这个漏洞已经案例太多了。这个民法哈，显然是有修正的必要。我个人哈，嗯，我是反对狐狸精的小朋友也分钱的。
我是反对，当然你觉得很无辜，可是你要去怪你妈妈，你明明知道人家已婚。我们刚刚讲这个黄医师的案子哈，当初他们两个在车震的时候啊，黄医师已经结婚了，这个女的也结婚了，是。那你如果第一次发现说，哦，你原来你要的是我的身体，你要的不是要跟我在一起，你也不离婚，也不养我什么，你只想跟我做那个事情，一次总该发现了吧？两次总该发现了吧？他跟他在一起几年？三年之后才生那个小孩。阿强骗杀你，这个我是不相信的。好，东好。不过关于这刚才我们讲到那个这个婚生子女跟非婚生子女那个继承的问题哈，因为我们可以分两块来看哈。像长庚那个黄贤院长他的部分哈，因为他主要他不是做生意的哈，对，所以他会面临到这种问题的处理比较难哈。那我最近前阵听刚好听到企业界人在讲，大老婆俱乐部的人在讲，他们现在怎么去防老公这个问题，而且他们知道一定会有，所以他们现在呢是这个所谓企业界的大老婆俱乐部哈，他们就把那个老公公司，他们都有企业嘛，上市上柜的公司，对对，把股权集中到一家投资公司，你未来如果跑出了非婚生子女的时候，你是分这个公司的股权，对，那因为我是大老婆，我就已经先取了一半的继承权，对，然后呢下面剩下一半呢其他的子女再来分，所以他永远控制这家公司，你就算有分身子女进来啊，要分什么，你除了分到那点股权，你分不到其他太多的东西，然后呢他最后再跟你谈判，他们都已经想好了，再跟你谈判，我用多少钱用现金把你这个股权买过来，就防老公出意外，那现在老公呢也愿意这样做，有些老有些企业界的老公也愿意这样做，省得以后麻烦，那这样子呢又可以把大老婆堵住，然后呢大老婆睁一只眼闭一只眼，外面有什么事情的时候不会管他管得太紧，所以企业界真正有钱的企业界里面他们的想法很多，有很多法律顾问在帮他设计这一套避免以后的麻烦的事情。其实通常带去验 DNA 的有一类的族群呢，我这也可以提供一些建议，就是说通常有一个统计啦，有一个统计说通常台商他如果包二奶，那个小孩子不是他的比例是8%，所以就我们刚刚讨论就是说，所以92%九成以上的几率都是他的。那还有一类人，他们带去验 DNA 就通常他是娶外籍配偶，对，或是大陆新娘，是他们是什么时候会有这种异常举动，说我想去验 DNA， 这样就是通常他太太可能在他返乡探亲以后回来没多久就怀孕了，这个时候就是那个比较是敏感的那个模糊期，那可能做丈夫的他有所怀疑，通常这一类的人会带到那个相关单位去验 DNA。 对，我补充今天报纸写一个案例我看得很感慨，他是讲一个故事啊，当然有时候我们记者写故事的时候都会做点这个包装处理，所以有对夫妻嘛，对，夫妻然后觉得我们已经有小孩啦，好，那为了避免这个男的再出去这个播种啊，那不然我们去结扎好了，对，老公也同意啦，去结扎，那结扎之后你就不会在外面有这样的状况了嘛，对不对？对，后来是离婚了，我就算没有再去外面看，可是当然夫妻的相处那个问题很多了哈。以前啊，在我们司法界有一个非常漂亮的美女，美女真的美女。但这个美女呢，因为我必须保护当事人，东豪兄一定见过，你知道有多漂亮吗？就是说，这样讲也不是，也没什么不能讲的，就是说，你会想再见到她啦，就是说漂亮到那个程度，就是今天会不会今天去跑新闻会不会遇到她，然后她会不会刚好去开庭啊什么，也漂亮到那程度，公认的美女是记者哦。就法界的人，不是我们记者圈的人。OK。那后来呢，就结婚了。那我们那时候就捶胸顿足，哎呀，这叫你行动，你不要，就搞半天，人家都结婚了哈。后来肚子也大，就结婚又怀孕了嘛，怀孕了。那后来没多久呢，就听说这个很漂亮的美女呢，她离开这个工作，离开法界的工作，跑去当律师了哈。那原因是什么？大家就开始八卦了。你这老公也这个很好的工作，为什么这样呢？那个。小朋友听说不是她老公的，听说啦。就我讲这个例子，当然不是要去讲那个女生是谁，我保护她。我的意思说，其实社会混乱的程度已经超过我们法律的规定了，连法界的人都这样的。那么漂亮啊，自己也做司法的工作啊，那你肚子大生出来就有小孩，不是你老公的，那你在干嘛？我当然不是骂她啦，其实也是啊，如果你这个已经到了民法没有办法规范的地步。其实是有修法的必要的。好，那我们待会再来聊一个话题哈，就是呢这个离谱的判决真的是很多，那么其中这个呢就是有人哈，他是住在这个祖厝租出来的，这个好久了，几十年了，几十年了哈，可是呢住了很久很久之后呢，居然被迫要打官司，因为呢有人来跟你争，而最后的判决结果竟然还是你必须要搬出去。马上回来。